她是韩国最牛的女吃播，所吃的东西全网无人敢模仿，别人甚至只瞅一眼就会恶心的吐出来。不信你瞅瞅，今天她挑战的食物是红心牛豆腐，3斤重的红心牛豆腐摆在桌子上，锃亮的暗叶子看上去十分诱人。女主播将它均匀的切成块状，这样吃起来方便。怎么样，看上去还是不是挺有食欲的？现在女主播要开吃了，把芝麻碾碎放在辣椒油里面做个蘸水，来第一口，粉丝先吃。新鲜的红心牛豆腐被她一口送进嘴中，软软的，微甜微甜的，嘴巴一嚼，松脆的声音立刻隔着屏幕传了出来。女主播爱不释口，她又拿了一块最大的塞进嘴中，慢慢品尝。沾连着筋膜的红心牛豆腐软中带点 Q 弹，牙齿一嚼在嘴里滑滑的，不断的从左边跑到右边。女主播像吃果冻一样非常享受，再来一块。今天的红心牛豆腐非常新鲜，放在嘴里一咬，牛身上与生俱来的腥味不断的冲击着鼻腔，许多人一闻就吐。而对于女主播来讲，这才是精华，裹着芝麻、辣椒和油，加上新鲜的带着腥味的肉感，吃进嘴中，各种味道融合在一起，在舌尖窜来窜去，完全是一场饕餮盛宴。女主播一丁点都不舍得浪费，一块接着一块不断的送进嘴中，几分钟的功夫，3斤重的红心牛豆腐就被吃了所剩无几。可能你会质疑他在假吃，但确实将所有红心牛豆腐一块不剩的吃进了肚子里。如果给你100万让你娶她做老婆，但每顿都只能吃红心牛豆腐，你愿意吗？喜欢点个关注，下期继续更新。这个女孩姓潘，今年48岁，之所以还如此青春靓丽，主要归功于她一天3顿必吃的这道菜——红心牛豆腐。刚宰杀的牛还有余温，红心牛豆腐就被她嘎下来摆在了餐桌之上，甚至不去掉表面骚腥味十足的筋膜，均匀的改刀成块状。潘小姐准备开吃了，来，第一口，粉丝先吃。松脆的声音隔着屏幕灌入耳膜，让人情不自禁地跟着垂涎3尺。潘小姐涂着和红心牛豆腐同色的唇釉，夹起一块送进嘴中，那味道鲜甜又可口。微冷的冬天锁着红心牛豆腐的新鲜，潘小姐对此爱不释口。外面是滑滑的、软软的，嚼起来脆脆的。新鲜的红心牛豆腐带着一点点微甜，嚼进嘴中一嚼，它不停地滑呀滑，不断地从左边跑到右边。旁边的一碗小蘸水是盐和香油，蘸一下味道更佳。麻油的鲜香和盐的咸度恰到好处，覆盖了咬下去扑面而来的腥味儿。潘小姐一嘴一块，一嘴一块，马上一大份红心牛豆腐就被吃完了一半。她意犹未尽，继续享受着美食。据说她一天3顿，每顿都必吃，一天就能吃掉3头牛的红心牛豆腐。如果给你100万让你娶她做老婆，但是每顿都要跟她一起吃红心牛豆腐，你愿意吗？快来评论区告诉我吧。